对不起，停一下。我透透气。希伦，哎，你先回去。好，知道。你先坐这休息会吧。待会儿我特别忙，可能没空照顾你。对于你受到的惊吓，我很抱歉。那男孩跟我差不多大，对吧？明年高考，他叫什么名字？相信我，知道的越多，反而对你情绪复原没有任何帮助。我一直觉得，凡是有名字的事物，都有灵魂。他一定也有个好名字吧？从小被爸妈寄予厚望那种，或许希望他成为人中龙凤，或许盼着他长命百岁，一生平安。姐，那个男孩，他的人生还没开始，梦想还没来得及实现，就这么消失了。他既不光芒万丈，也没树碑立传，很快，这个世界上除了他的父母，都不会有人记得他了。那这样的生命有什么意义呢？死亡是最让人无能为力的，也是最公平的。每个人的骨灰重量都是1800克到3100克。他从不以成功或失败论英雄，只要存在，就已经是意义。弟，没听说过一句话吗？有时候不幸也会降临到一些好人身上。你看文姐我，就该明白。有人曾经跟我说过，拐杖也可以是武器。拐杖也可以是武器，我相信了。所以现在活得还不错。人的韧性是很强的，不论是你，还是那个孩子的父母，都会撑过去。我得去忙了，你们早点回去吧。走，回家。转眼睡了。吃了半片安眠药，总算睡着了。
谁让他不老实在家待着，好那么个鸟不拉屎。哎，差不多就得了。庄爷也不想碰上这种事儿啊，别总黑这个脸儿。哎呀，我是觉得他一个男孩子啊，遇到点什么事儿都扛不住。你看他那样，魂儿都没了，连他那鹅都是何袅袅帮他找回来。人家都说了，泡了几天的，视觉上肯定很惊悚，你搁谁都得缓几天。再说了，你别总拿男女说事儿啊，谁规定男孩不能哭不能怕？你这也算性别歧视。你就总向着你弟弟，什么都是我的错。你之前还说他靠谱，他除了考试，什么事儿上靠谱？这还没往家挣一分钱呢，就张罗着要退学了。这不就是一个想法吗？你别这么早下定论。退一万步说，条条大路通罗马，还罗马？我跟你说，他要真退了学，能玩转咱这南平镇，我就跪地上给他磕仨响头。你这锅东西还要熬多久啊？早点睡吧。我看你这脾气，也是因为缺觉。你少分析我。你以为我愿意在这哭战场熬这东西？我早就干得够够的。要不是因为你们这仨冤家，我去年就想租开发区的厂房，能全自动化，还用受这罪？好事儿啊！我举双手双脚支持你租。租？卖肾去啊？我跟你何叔的那点积蓄，不全给你们仨在镇上买了？买房了，给我也买了。你不是我闺女啊？少了你像话吗？妈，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我不会回镇上的。你那房子买了也是租出去。你刚才不是还说条条大路通罗马？这句话的重点是大陆和罗马，不是乡间和南平。怎么着？你也要跟我聊精神世界啊？上海就是你的罗马，我们这小地方容不下你。没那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？你说。你说呀。儿子不争气，女儿不省心。我还笨个什么劲儿啊我！我是不是说过在家别穷讲究？时不时尚的谁看你啊？穿你何叔给你贴好防滑垫的那双。干嘛？没钱了就说。你儿子没赚钱，闺女可不少挣。哎呦，我不要你的。怎么着？重男轻女啊？非得儿子传宗接代、继承族谱？当闺女的想支援你点钱，你还怕欠人情啊？论诡辩，你们仨全镇最多。妈，我喜欢待在你和何叔身边，很安逸。但就是因为太安逸了，会消磨人的意志。待短时间可以，一辈子肯定不行。正因为我身体有残缺，所以才更要力争上游啊！从我考到上海第一天起，我就打定主意，我要比普通人更有斗志。我要当南平的金凤凰，在上海扎根，我要不停地向上爬，去看更高、更远的风景。来，谢谢啊。这样一只鸡啊。哎，廖涛，来，赶紧的，给我补填张表。哎，你这打哪儿来呀？你这一脑门子汗。我还一脑门子官司呢。
镇长啊，想趁着这5一假期的功夫啊，把那个在外边求学工作的那些大学生啊，都召集在一块儿，开个茶话会。我这挨家挨户的搞了好些天的人口普查了，哎，我查到你们家，怎么也找不到你家庄严的户籍资料了。你看，气死我了！那这都多少年的东西了，再装一份不就得了？这话说的，这些东西我每年都要检查更新的，这是丢份资料的事儿吗？这是对我职业素养的侮辱！哎，气死我了，简直都！哎，要说咱女人这更年期啊，太坑人了啊！这下啥不行，这下啥不行，有的时候我都恨我自己。哎呀，我也是，这跟更年期没啥关系。我跟你说，我要怪就怪我们家庄严，只要跟他沾上边，就全是幺蛾子。哎呀，这大帽子扣的，关人家孩子什么事儿啊？你是没摊上这么个儿子，看他一眼，减寿10年，哪有那么多十全十美的？你有个好闺女，你就偷着乐去吧啊！刚才我还见着你们家庄杰带着何袅袅给你跟老何买衣服的，那能一样吗？那庄杰从小跟我苦过来的，我其实一点累我都不想让这孩子再受了。你不是偷偷的在镇上给他买房吗？那也得领情啊！昨晚还给我拌嘴，要不说呀，就他那腿，再加上他那心气儿，在上海也不是那么好找归宿。你放心，只要他肯回来，这事儿包我身上了。你别吹了，你还是先把那难缠的陈老太太打发了再说吧。妈呀，咱那陈奶奶，哎，现在整个镇委会的人啊，看见她都绕道走。依我看啊，哎呀，哪家闺女要是进了她家的门，那才叫真倒霉呢。哎，有的时候啊，我看那个陈麦冬，我都觉得这孩子可怜。姐，我自己把成绩提上去还不行吗？你就别管我了。哎呀，快点！姐，你是不是要带我去找补习班啊？我才不花那冤枉钱呢。但我找到了更适合你的补习班。姐，哎呀，闭嘴，没得说。小杰，奶奶，你干嘛去？我正想着今天不做饭，到你们家买点好吃的呢。您去啊，我妈在呢，让她给您打折。哦，就当谢谢陈麦冬照顾我们家庄严。不用了。是不用，今后啊，咱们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一家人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啊，你姐姐庄杰和我孙子陈麦冬，他们注定要结婚的。缘分这东西啊，谁也拗不过的。你走火入魔了吧？哎，这，过来，来。小杰啊，你别嫌奶奶说话太直啊，你们都是大人嘛，没什么不好意思的。我替你们测算过。哎，奶奶，咱不信封建迷信那一套。哎，好，那我们说点客观唯物的。你是不是单身吧？你跟我们家东子年龄相仿，也算是知根知底吧？那不就得了？你看他仪表堂堂，你貌美如花，没有理由不凑在一块试试。奶奶，谢谢您看得上我。实不相瞒，我确实对您孙子挺有好感的。高中的时候啊，我就觉得陈麦冬不错，但那都是好早以前的事情了。科学家不是说了吗？人体细胞每7年更新一回。我们现在等于换了个人，早没旧情了，跟陌生人没有区别。那更好啊，重新来一遍，谁新鲜呢？我这趟回南平呢，就是休假的，很快我就要回上海了。我跟陈麦冬呢，也只能是朋友，不能耽误他。谢了。那个，哎，小杰啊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说的是真的，你们2个人真的是天注定的。谢了，谢你个头！走了。奶奶，第2回了，你能不能别总干这么让人尴尬的事情？我跟人庄杰真不熟。你少管我啊！奶奶，凭良心讲，之前我对哪个姑娘使过这么大劲儿啊？
你怎么就偏偏盯上人家庄杰了呢？是不是林奶奶给您下什么咒了？哎，你别血口喷人啊！林妹妹最近啊，光带着我读诗来着。还读诗，听着就吓人。读什么诗啊？陈麦冬，僭越了，还轮到你来考我？不敢，我就想帮你翻译翻译，这兴许能翻译出一个跟庄杰没关系的版本。天机不可泄露，这事儿在我心里已经定下。你自己不行动，我就舍了老脸替你追小杰。奶奶，奶奶，您能不能别胡闹了？行啊，那第二个办法，把你爹妈都叫回来，带上他们各自再婚对象、家庭成员，我们正式的召开一个家庭会议，聊聊你的个人问题。不用这么大费周章。你现在知道什么才叫胡来了吧？行，我会认真考虑的。哎，小子，追女孩的本事没生疏吧？哼，向来没这个本事，都是姑娘追我。不让你转，我让你再给我转！臭小子！何娘娘这次是真在学习，我看那白板上好像都画满了。真的假的呀？真的。他那学霸班长有神通啊，一下午的功夫能让个学渣转性。这叫因材施教。何建鸟是个颜控，他那班长啊，品行正，长得好，那被他带着学肯定来劲儿。真棒！关键是人家为什么愿意啊？庄姐，你又上大招了吧？最会贬低自己家孩子。那何袅袅要是想讨谁喜欢，黑白无常都拦不住。切，哎呦，鬼机灵能当饭吃啊！你姐肯定是又破费了。肯定不能空着手啊，给孩子拿点补品。但人家也不图这个，主要是感激我给孩子爷爷联系了省医院的体检，拿的内部价。你看看，你看这年头啊，哄人都得哄到心坎上。啥都不懂，以为当个画家，一门心思抱个画板就行了？不懂人情世故，你一幅画你都卖不出去。那不有我姐呢吗？她能把何袅袅都推销出去，还能卖不出去我呀？哎，你巫姨让你明天赴镇长的约，你去不去？给个准话。我不懂人情世故，让我姐代表我。行行，我去。庄爷，你趁热打铁，盯一下何袅袅学习啊。好。干嘛？鬼鬼祟祟的。哥，你现在有2个选择，要么坐这儿安静当观众，要么跟我一起解题。我2个都不选，你肯定有作样了。啊！哥。哥，想必你不认识这人。我怎么不认识？东哥，他是个了不起的人。这才几天啊，连你都搞定了？什么就搞定了？你这都从哪打听到人这些隐私的？咱姐和这陈麦冬绝对不能在一起。为什么？是因为咱姐今天不小心说漏了一句话。我确实对那孙子挺有好感的，但那都是好早以前的事情。什么？是不是很蹊跷？可是咱俩都被蒙在鼓里了。我差点被你绕进去。咱姐转来南平念高中那年，我才4岁，你都还没出生呢。你知道才有鬼。这不是重点，关键是咱姐姓来谈的，为什么从来没提过这初恋？初恋？这怎么又给定了性了？哥，他俩从高中就不清不楚的，上3届下3届都知道。你说为什么这么明白？不就是因为不搭？反正我现在有充分的理由怀疑，陈麦冬这么多年一直潜伏在咱姐心里，以冥冥中的力量 PUA 着咱姐，导致她至今单身。